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虫哥。今天虫要给大家带来一部比较冷门的古装悬疑破案剧。这部剧当年真的让我痴迷了很久，因为女主角是我很喜欢的秋瓷炫。也许你还不够了解我。剧情和服化道也真的是让人眼前一亮。今天虫哥就给大家带来这部古装破案剧《长安三怪探》，看看林品如和济公联手会擦出什么不一样的火花。胡家有很多钱，我可以给你很多钱。故事发生在晚唐时期，长安的街头要举办一场跨年庆典，咱们的女主角韦若昭也跑来凑热闹。她在路边看见了一只小猴子。小朋友，你也爱吃槟榔啊？哦，姐姐，槟榔不可以乱吃哦。突然她听见有人吹口哨，小猴子就爬到高处溜走了。不错不错。喂，小猴子，跑什么？还没等若昭看清什么情况，就出现一个小偷顺走了她的项链。哎呀，小姐，对不起，我的项链，我的项链。此时新年庆典活动已经开始，若昭没有抓到那个小偷，道路中开始出现庆典的表演大队。可表演还没有进行一会儿，天上就突然飘下来好多传单。长安市民食浅性贪，诸恶作尽，今先取方向氏狗命，聊为警示。紧接着表演队的队长方向氏就突然嗝屁了。金吾卫右街使于大人，他就是专门负责长安这块地界安保的。他赶紧请来了他们衙门的画师帮忙。这位画师就是本剧的男主角独孤仲平。这个人啊，画工又好，而且呢老是帮我们出案子。好家伙，这次广亮终于做了济公的上司。阿弥陀佛。男主角独孤不仅是一个优秀的画师，也是他们衙门最出色的侦探。经过了验尸官的调查，他们确认死者是被毒死的。他们还提取了死者喉咙里的液体，找了一只小兔兔做实验。你们看着啊，刚买的，趁他娘的歹毒啊。兔兔那么可爱，怎么可以杀兔兔？紧接着他们就去死者家里调查。死者的徒弟说他们的师傅有慢性病，每天早上都要吃一种药，可是没有人知道他的药瓶放在哪。我们问他，他就叫我们不要管，也不让动他的东西。咱们的男主角独孤就很好奇，跨年表演之前他们都不会吃东西的，如果提前给他下了毒药，怎么可能撑那么长时间，正好在表演的时候嗝屁。而且他们发现死者喜欢在房门口放一个大水缸。这是我们上场前敬天用的清水缸。什么清水敬天？追挪之前都要敬，辟邪，每人喝一碗清水。随后独孤又派人去调查庆典现场附近的高塔，因为只有足够高的地方才可以在庆典线上撒纸。可这个高地普通人根本不可能爬上去，他们在现场还发现了一个小铃铛。您说的那个塔呀，我们去了，荒废已久，都上不去了。上不去就找到了这个。哦，就在独孤摸不着头脑的时候，咱们的漂亮女主角韦若昭她突然冲来衙门报案。她说她的项链被一只猴子给偷走了。我的一条很值钱的金项链被一只小猴给偷走了，他脖子上挂着铃铛，跑起来铃铛就会叮叮当当的响。铃铛？难道是那只猴子掉的铃铛？独孤就赶紧和若昭一起先去找项链。男女主角就这样第一次走到了一块儿。独孤果然是个神探，他一眼就看得出来若昭是一个离家出走跑出来玩的富家千金。你身上的衣服不错，多半是官宦人家出身的富贵小姐，可是你的鞋都已经破了，却没买新的，那为什么出门没有带钱呢？只能是偷偷摸摸出来的，要不就是逃婚，要不就是和父母怄气了。你是什么东西？这一番推理把若昭说的都鼓掌了。为了寻找项链，独孤就带着他去了黑市，因为死者是被毒死的，他顺便要查一查这种毒药。毒鼻子拐杖里，官家闲家两肋亲，打横顺北风，买剑不买棍。这就是传说中黑道上的高级黑话吗？而且是高级大道的黑话。毒药他是没找到，可是在黑市上他找到了若昭被偷的项链。黑市老板说卖给他项链的人是一个普通小偷，他没有带猴子。他们是不是找了只猴子当帮手？没听说呀。看来这个小偷和那个猴子是没有关系的。女主若昭就多了一句嘴，她说当时听见了一声口哨声，小猴子就跑了。独孤就突然反应过来了，难道口哨就是控制猴子的信号，让猴子爬到高处撒纸？小猴撒的传帖，那他是凶手训练好的了。夜深了，女主若昭也不肯回家，独孤就给了她一张画，让她去荣枯客栈找老板娘碧莲，可以免费住宿。没想到画上居然是一只纸鹰。你自己看看，一只鸡在放屁。这里他画的是鸡在放屁呀。这位姐姐的笑声也太魔性了。碧莲姐就收留了若昭。这房间的东西你可不能乱动啊。哎呀，知道了。安顿好若昭，独孤就继续开始调查案件。接着他们发现死者居然是一个制毒高手，而且他的密室里面还养了很多蝙蝠。死者的房间有个大铁笼，看来死者早就知道有人要杀他，所以他每天晚上都睡在大铁笼里。哦，他是怕半夜有人回。哎呀，因为他有慢性疾病需要定时服药，可能他怕别人偷走他的神药，他就故意弄了十几瓶在桌上。经过衙门的人测试，这些药瓶里面有一半是他定期服的药，还有一半就是剧毒。瓷瓶是135
七单数没毒，二四六八有毒，金瓶呢是单数有毒，而双数没毒，只以单双位置来区分有毒和没毒，外人就不敢轻易动他的东西了。而且这个毒药非常的神奇，只要用凉水服用的话，就会延缓毒性的发作。这么巧，死者就是喜欢用凉水喝药，凶手知道他每天拿药的习惯，正好在案发当天的那瓶药里下了毒，而且就是死者自己研发的毒。不过遇冷他毒性发作就会慢，凶手连这个都算计到了。看来凶手是和死者非常熟悉的一个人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衙门里的一个捕快老曹找到了他。老曹非常的神秘，他说他有重要的线索要告诉独孤，他要独孤晚上去他家。这说话不方便，等回到衙门你去我那。县长说不行吗？不出所料，第二天老曹就失踪了。此时咱们的女主角韦若昭，她又跑来找独孤，她说她刚才又见到那个小猴子和听到口哨声了。只听一声口哨，肯定是凶手在叫他，他一下子窜到了房子顶上跑没影了。不过不用担心，他已经给小猴子吃了槟榔，只要去槟榔店调查一下就知道了。这东西啊会吃上瘾的，猴子要是上了瘾，他的主人能不管吗？肯定会再去买的。 PS 奉劝各位小伙伴千万不要吃槟榔哦。果然他们查到有一个带猴子的人来买过槟榔，他们顺着老板提供的线索找到了猴子的家。没想到小猴子看到他们来，直接给他们送上了一份大礼。是老曹，衙门的人就把老曹带回去调查。经过仵作的检查，老曹是被人勒死的，而且身上搜出了大量的金器，都是以前衙门里死刑犯的赃款。我记得赃物就是从官宦人家偷来的金器，后来这人犯就在大牢里不明不白的死了。你是说老曹把他吞了？这个时候独孤突然发现老曹的中指上有一个刺青，独孤突然头好痛。怎么会这个时候头疼呢？于是他立刻开始喝酒。没错，咱们的男主角独孤仲平，他就是有这样的怪癖，每次灵感来了就会头痛，只要一喝酒灵感马上有。这个死人要说的话就是要告诉我们这个。他突然想起来之前那个死者手指上也有这个刺青，这种刺青是来自一个乱党长山兄弟会，这个帮派当年在长安没少干坏事，可是后来被官府剿灭了，余党就不知道跑哪了。他会是哪路人吗？长山兄弟，他们入了伙的兄弟才能刺。正当独孤专心查案的时候，咱们的女主角若昭又偷偷地跟着他，想拜他为师。独孤不想让他进来淌浑水，就故意给他出了一个难题。我们酒店里的那棵榕枯树为什么要这样一半对一半，一榕一枯呢？我要你好好琢磨一下他心里面在想什么。是不是也会想啊？当然会了，你不会读心的话怎么去查案？你干嘛那么凶嘛？若昭也想不出来什么答案，就只好去求助了碧莲姐。你们唐人姑娘长得就是漂亮，皮肤那么好。其实碧莲姐你才漂亮呢，哎呀你是最漂亮的红人了。怎么都这么说？有的时候交朋友就是那么容易。碧莲姐很聪明，直接就告诉了她答案。你就说啊，这榕枯树喝了酒以后呢进退两难，不知道是该活着呢还是该死了，所以变成一半一半了。其实这个问题隐藏了咱们男主角独孤不可告人的秘密，后面我们还会再说的。接着他们又查到了一个马戏团，他们又看见了那只小猴子还在那边打鼓。看来凶手就在附近，他们觉得大事不妙，然而他们还是晚来了一步。马戏团一个有刺青的男人正在表演分身魔术，凶手直接给他安排了一个意外。停停啊！直接砸成了两半，咔嚓，把人劈成了两半。他们在案发现场发现了一个狗狗碎碎的男人，独孤就马上追了上去。那个，你快点！别管我，你快追！大哥，你这身体素质也太逊了吧！真的太逊了。他们没有抓到那个人，不过在地上捡到了一把钥匙。经过调查，这把钥匙来自一家钱庄的保险柜。他们打开了保险柜，里面是一个佛家用的戒尺。是戒尺，佛门中人用的。难道和寺庙又有什么关系？独孤他们这边迟迟不能破案，于大人的上司就跑来催他们赶紧办案。如果在上元灯节前还不能破案，左右进屋卫自长史以上都要问罪。你的官阶低，反倒没事了。只要您这回能破了案，我定保您高升。哦，下官定效死命。这就是古代职场的 CPU 吗？哦，我官阶低没有事，那我干嘛还要去破案？正当这个案子没有头绪的时候，男女主角又迎来了一名大将，本剧的男二号秀一。他是一名武功高强的私人侦探，他抓贼正好来到了榕枯客栈。谁要敢破坏现场，就如同此灯。这位粗鲁的秀一也成为了他们的武力担当。
它就有一点像烧包里的公孙策和展昭的结合体，表面上想和独孤竞争破案，但实际上他们两个就是好基友。我决定留下来了，把你的赏金和案子都抢走。接着独孤继续查案，钱庄的老板非常注重客户的隐私，他坚决不肯说出这个戒指是谁的，独孤就干脆直接散播出去，说他发现了凶手的保险柜，四处去声张，必须让他们知道他们的东西不见了。果不其然，他引来了凶手，但是让独孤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个保险柜的背后居然有一个通风口，更离谱的是这把戒指是铁做的，凶手用磁铁从通风口把戒指给拿走了。凶手还留下了一个字条，天网恢恢疏而不漏，自作聪明难逃报应。很明显这个字条不是给独孤的，而是写给戒指主人的。女主若昭就在旁边提点了一句，干嘛非要这把戒指呢？哎呀这还不明白，他肯定是想用这把戒指打死戒指的主人，而戒指的主人也预感到他要这样干，所以索性就将戒指藏在这儿了，多简单。真是个小天才啊。这下独孤明白了，原来他们捡到的钥匙不是凶手的，而是这个戒指的主人，也是凶手下一个行凶的目标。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，而现在东风已在，他要动手了。戒指丢失了，昭华寺的住持就主动来报案了，他说真正的凶手叫杨廷玉，此人名叫杨廷玉。他说最近的死者和他都是长山兄弟，因为早年阻止山匪杨廷玉行凶作恶，所以才会被他报复。我那三个兄弟啊，一个个全都被他害死了。住持还说这把铁戒指是杨廷玉的武器，多年前好不容易被他夺走的，他把它存在了钱庄，因为独孤暴露了戒指又被他偷走了，看来杨廷玉又要大开杀戒了。他是想把我们长山兄弟斩尽杀绝啊！没想到这位住持非常的正义，他说他愿意自己当诱饵引出杨廷玉现身。你如此安排自己，会不会把自己推向险境呢？老衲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啊？这么重要的行动怎么可以少得了武力担当秀一呢？他就潜伏在屋顶准备来个抢功，可没有想到到了晚上，住持借口要找经书，就让他的徒弟代替他坐一会儿。你呀，先披上我的袈裟，坐在这里替我一下。我料定那凶徒暂时还不会现身呢。这种事情还可以代替的吗？更可怕的是，住持出去以后把门给锁上了。没过一会，凶手果然出现了。他从屋顶跳进了房间，他拿起铁戒指准备行凶的时候，师傅救我呀！你是谁？停记了。凶手居然被住持给算计了，很明显凶手不是一个滥杀无辜的人，他没有杀小和尚，他转头就要走，没想到被秀一给拦下了，直接给了他一刀。卑鄙小人竟然暗算我，老子本来就不是什么君子。说得好。他们俩在打斗的时候，小和尚因为惊慌打翻了烛台，导致房子失火了。凶手不想伤及无辜，他想去救小和尚，可是秀一不准。那里面都是红迹，是个无辜的小和尚，快让我去救他！快，片刻去吧，快束手就擒，留我自然还救。凶手没办法，只好先跑了。小和尚就这么无辜被烧死了。找完经书的住持在门口哭得好伤心。罪孽呀，罪！哪有那么巧？我可是。独孤和若昭都觉得这个住持很奇怪，而且独孤发现房间门已经被住持上了锁，这住持背后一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啊！大师啊，这个时候他们衙门请来了一个好帮手警犬，有了这只修狗，他们就可以顺着小猴子的气味找到凶手。修狗带他们来到了一家客栈，可是客栈的老板说的全是废话。你还记得这房客长得什么样子？说不上胖也说不上瘦，说不上高也说不上矮，反正长得挺普通的。放屁，你瞧瞧你说的这话，说的跟没说一样。虽然老板说不清楚带猴子的人长相，但他记得这个人的名字。你说他姓杜啊？那他叫杜什么？杜淳。杜淳表示我很单就要死。若昭就突然想起来，他最近在衙门里兼职做图书管理员，他在整理卷宗的时候，他发现所有的死者曾经都有命案在身，可多多少少都有关系让他们脱罪了。这三个被杀的每个人身上都有一件人命一案，都因证据不足而逍遥法外，现在又都死于他们整死别人的方式。而这个杜淳以前也是个羽林军官，他曾经涉嫌用弓箭杀死过一个无辜的人，当时因为证据不足，所以改判误杀就把他给放了。这下独孤终于明白了，原来所有的死者都是死在他们当年害人的手法之下，看来杜淳也即将被羽林箭给射死。所有的罪人都得死，包括他自己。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只有这样才能说得通。他们赶紧前往射马场，但还是为时已晚，他故意躲在靶子后给训练的士兵给射死了。要不是我可怜你们，你们怎么抓得住我？这位大哥的眼线真的很妖娆耶。正当他要嗝屁的时候，无力担当秀一突然出现，强行给他续命。我死了，我又活过来了。
杜淳只好交代了，他杀死的那些人都是曾经长山兄弟会的好兄弟，他们以前都作恶多端。要不是我入了长山兄弟，交了这帮罪恶的师兄，我怎么会学会了这么多作恶的本事啊？可就在最近几年，他的妻儿突然病重暴毙，他幡然悔悟，觉得这都是他的报应，所以他要替冤死的人报仇，洗刷他们兄弟们的罪孽。他要他和他的兄弟们都死在当年他们害人的手法之下。让我跟我的兄弟们给全长安的罪人们应个道。而那位住持才是真正的杨廷玉，可他还没有说出住持犯的罪，就真的断气了。独孤检查杜淳的身体，发现他的手指果然有刺青，而且指甲里面还有一些黄色的粉末。但是住持明明没有死，他怎么自己就先自尽了？整个连环命案都是他完成的，可是现在计划好像没有执行完。如果我是他，我一定死不瞑目。其实杜淳早就已经安排好了一切，他已经提前定制好了一个大碑文。根据刻碑师傅描述，就在烧死小和尚的那一晚，杜淳连夜赶来，让他们改过一次碑文。独孤他们立刻砸开了石碑，石碑里面居然藏着前任住持的袈裟，还有一个账本。一定是这小子经手此事，贪了很多钱，被老住持发现了，不再认账，要追究他。这就是他杀害老住持的原因。原来前一任住持是被杨廷玉用铁戒尺打死的，他知道杜淳想干嘛，所以就故意把铁戒尺存在了钱庄。这样子杜淳就不会杀他了。可是后来方丈锁门，害得小和尚被一场大火给烧死了，所以杜淳也改变了复仇方案，他要烧死住持。慧觉是被烧死的，他要坚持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独孤突然想起了杜淳手上的黄色粉末，原来杜淳在临死前已经偷偷的在昭华寺布满了硫磺。今天是寺庙法会，到时候一点火烛，那还不把半个长安城都给烧了？先烧死那个正在主持上元祈福法会的洪吉，这时他在利用灯节纵火焚城，让自己惩罚全城的预言成真。真想不到人怎么会这样呢？好在最后男女主角及时赶到，阻止了这场法会，住持杨廷玉也被抓进了大牢。砸他！砸他！破完案以后，若昭就回答了独孤上一次提出的问题，独孤就只好收他为徒了。肯定是碧莲告诉你。哎，师傅，看了一个案子，是不是不过瘾？刚刚进入状态，怎么可以就结束了呢？那我们今天就继续把第二个精彩的案子也一起看了。看在我那么有诚意、那么辛苦的份上，一定记得点个赞赞，关注一下哈。你懂的。接着洛阳发生了一起可怕的命案，有一户普通的民宅后院里发现了三具被埋的女尸，三位死者穿的一样的衣服，甚至连发型都是一样的。怎么都穿一样的衣服？房主说他的房子是半年前从一位姓姚的男子手中买来的，他只听说这个男人已经搬去长安了。洛阳的案子传到了长安，于大人非常的紧张，因为在这半年期间他也接到过两起少女失踪的案件，这两个多半也是性命不保了。独孤经过调查，长安失踪的两个少女和之前洛阳的三位死者，他们五位受害者报案时间刚好都间隔3个月左右，而且差不多都在初七这一天。眼看还有6天又要到间隔3个月的初七了，难道长安城又要有女孩子失踪了？眼下首要之事是先阻止这个凶手继续杀人。为了提醒长安百姓防范，独孤就出了一个主意，对外宣称有狐妖作祟，让各家都保护好自己的闺女。就说今春阳气不旺，狐仙会出来作乱，专设少女惊魂。难道古时候的鬼怪之说就这么来的吗？经过调查，这些被害者都是刚刚步入社会的少女，身份家世都很清白。独孤就猜测他们是不是遇到了药婴。凡是这些专门勾引良家女子的，往往都用个年轻俊俏的小哥来做钩子，黑话叫做药婴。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感情大骗子？嘎嘎嘎！是不是你也做个药婴啊？看独孤这个小眼神，不会是说中了吧？年轻的时候好像真的拐走不少妹妹。独孤就问若昭，你作为一个女生，在什么情况下会被人拐走呢？只有一种可能了，如果她邀请我去冒险。果然是个很特别的女孩。他们两个聊着聊着，若昭就开始坦白自己的身世了。有一个姑娘叫陈玉珠。原来若昭的本名叫陈玉珠，虽然她是有钱人家的千金，可她父母却逼她嫁给鼻涕虫表哥。他誓死不从，他的父母就把他送去了道观思过。他在道观里认识了一个姐姐韦若昭，没想到这个姐姐还是个美妆达人。你这烟熏妆画的还不错，你把峨眉扫得那样重，其实是嫌自己的眼睛不够大。眼睛嘛，勾个蝴蝶线就正好。专业。虽然他是一个道姑，却向往着奔放的爱情。他经常会把自己打扮得很漂亮，然后溜出道观，跑去路边调戏书生。李兰，小姐，你是在喊我吗？哪个喊你？李兰，是我呀。那你一定是在喊我吧，姑娘。我怎么会喊你？可她这位好姐妹居然得了绝症血热病，爱美的韦若昭她不想被病痛折磨而死，于是她就提出和女主角交换身份，让女主带着韦若昭的身份去外面的世界看看。我们两个人合成一个人，带我去经历千山万水好吗？接着韦若昭就跳崖自尽了。船炸了，我飞了，飞得好高好高啊。
因为崖底都是荆棘丛，她被毁了容，女主的父母就以为死去的是他们的女儿陈玉珠。你们的女儿不孝，我来世做牛做马报答你们。从此以后她就变成了韦若昭。就在若昭聊身世的时候，另一头他们的武力担当秀一亲自跑去洛阳调查三位死者，他发现被害者都是清白之身，没有被侵犯过，而且他们都是被活埋致死，死得很安详，没有一点挣扎的痕迹。难道凶手真的是药英？这些女孩都是心甘情愿为他赴死的。你说这个大淫贼他要干什么呀？哎呦，我看不懂了。正当独孤没有头绪的时候，猪队友于大人因为破案心切，居然大肆的在长安城里抓捕淫贼。这下可好，搞得人心惶惶，各户人家都把自己的女儿往城外送。这样把闺女往城外送，荒郊僻壤，一个不留神，凶犯岂不是下手更方便了？老弟，都怪我，都怪我。广亮啊，广亮，你怎么老是做猪队友呢？原来真不是一般的笨呐。此时长安城外正在举办一场花卉比赛，到时候肯定会有很多女孩子去赏花，独孤就带人赶紧前往花卉。花卉上果然出现了嫌疑犯姚公子，他还搭讪了一个女孩崔小姐。这么好看的花怎么没名字呢？未逢有缘人，何必露真面。姚莲，这位姚公子种的花与众不同，再加上他文质彬彬的样子，崔小姐对他也蛮有感觉的。伯牙师的子期就摔了交尾鸣琴，今日我既得遇小姐这样的知音，还在乎什么状元不状元呢？老兄，你很会撩耶。等独孤他们赶到花会的时候，姚公子早已经把崔小姐哄骗回家了。他把崔小姐带回家以后，马上就开启了一壶82年的二锅头，再搭配上高雅的音乐。我觉得这曲子简直不是凡间应有的。正当崔小姐神魂颠倒的时候，姚公子再来一个欲擒故纵。天色已晚，我还是送崔小姐回去吧。不，公子，再让我留一会儿吧。我扶小姐进屋去吧。你还真的是二两酒一喝胆子就大哈。崔小姐就跟他进了屋子里，姚公子给他看了一朵他这辈子都没有见过的绝美花朵。这花，正当崔小姐在感叹这朵奇葩的时候，姚公子瞬间露出了他狰狞的面目。仙子每隔3个月就需要一个年轻的爱花的女子用身体供养，要不然她会死的。原来她这朵神奇的花朵是要用少女当花肥的，这也太可怕了。你是和姑苏的王夫人学的吗？崔小姐只能下跪，她想用钱买条活路。我家有很多钱，我可以给你很多钱。住嘴！提什么钱？你不怕脏了自己的嘴？我最讨厌别人在我面前谈钱。另一头，咱们的男主独孤到了花卉现场，只发现了姚公子的名牌。经过现场一些人的盘问，他得知姚公子带来参赛的花是一朵绿色的牡丹，他就根据别人的描述随手画了一幅。你这画可不怎么高明啊。我不知道到底是怎么个绿。独孤也画不好，只能先请一个路过的画师帮忙，让人家帮忙重新画一幅。他居然直接找到姚公子帮他画的，他完全不知道眼前这个人就是真凶。兄台请吧。哎呀，这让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了。不如也送我一张你的大作。那就这张吧。就在独孤毫无头绪的时候，有个神秘人来给他助攻了，给了他一张有线索的纸条。这个神秘人后面还会再出场。通过纸条上的提示，他找到一个发了疯的女孩。他们几个对这个女孩进行盘问，终于得知了凶手的目的。只要用我们做供奉，仙子就不会死的。那些女孩都是花肥还是不花钱的禽兽。而这个发了疯的女孩一直在不停地说一句话：小鸟是干净的，小树是干净的，世上只有一个人不干净。独孤突然灵光乍现，他大胆地猜测凶手只要处子之身的女孩做肥料，因为眼前这个女孩她不是，所以就被赶走了。她似乎受到了什么刺激，让她变成现在疯癫的模样。轮到我了。小鸟是干净的，小树是干净的，连院墙都是干净的，世上只有一个人不干净，你知道是谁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眼看没有2天就要到初七了，姚公子已经在家里准备施肥。他为崔小姐换上了同款的衣服，还给她做了之前死者同款的发型。很奇怪，崔小姐没有一点反抗，这姚公子还在她的肩膀上画了一朵花。这是我画的最满意的衣服。怎么，你最满意的画？我怎么看着就像小学生的水准呢？为了拯救刚刚被抓的崔小姐，独孤就想到了一个妙计，让崔家人去散播崔小姐已经不是处子之身，这样子凶手就会放了她，然后再让另外一个少女去顶替，直接打入她的老巢。最适合的顶替者当然就是干嘛了？怎么这样？韦姑娘，现在长安城里还有谁能救那些无辜的百姓？你劝我去还是为了你吧。这于大人真的是有什么危险的事情都让别人上，你为啥不自己去呢？你又不是没女装过。人家叫我小燕子。快点开门呐、啊！这么危险的任务，只有咱们的独孤哥哥心疼若昭了。为了于赞，你没必要这样做。不是为了他，你懂的。
接着他们计划开始，他们让崔家在长安的街头为崔小姐举办丧事，还找来了崔小姐有婚约的表哥，来了一场街头舞台剧。我们虽未拜堂成亲，可天可怜见呐、我情投意合，早已有了夫妻之实啊！看热闹的姚公子真的是被气死了。这个时候他们再把计划加倍，独孤知道凶手喜欢花，他就故意在现场烧花，然后再让若昭出来扮演爱花人士。虽然他们是花，但也是有生命的，若昭就把我一起烧死。哇哦，这么漂亮的一个女孩子也是爱花人士，姚公子瞬间就被她吸引了。果不其然，他回家以后就把崔小姐给放了，然后顺手就把若昭给抓了。他端着他那盆银白色的神花，若昭就乖乖地跟他走了。过来吧，离仙子近点。然而让若昭没想到的是，这姚公子早就已经看穿了他们的计划，所以他故意将计就计，若昭这么好的花肥送上门，不要白不要啊。我该怎么称呼你呢？韦捕头，还是就叫你韦若昭？这姚公子还善于攻心计，他在若昭面前挑拨，说是他师父独孤把他卖给自己的。我和你师父可是至交，甚至还是话友。你胡说。另一头，崔小姐被救出来以后，死活都不肯配合调查，关于凶手的一切她都不愿意说，这可气死了咱们的武力担当秀一。我就让这狗官和这娇滴滴的小姐长长记性。秀一直接穿上夜行服，连夜去找崔小姐算账，没想到她的未婚夫表哥当场就把她给丢弃了。我只要你表妹，她归你了。表哥，不公子，别动，不公子，幸亏你没嫁给他。秀一从他的身上找到了一个特殊的香囊，这个香囊有一股非常奇怪的香气。崔小姐就告诉秀一，她说姚公子家的花园都是用鹿粪种花的，姚公子送给她这个香囊是为了掩盖鹿粪的味道。是长安城外野鹿院的鹿粪，看来这鹿粪是新的线索。秀一就把这个香囊给带走了。秀一走后，崔小姐就突然变得神经失常，她现在在家里哭着吵着要去找姚公子，她宁愿去做姚公子的花肥。连哥在哪？还是他对我好，我要去找他。案件真的是越来越奇怪，我很费解这个事。独孤为了能够套出更多的线索，他再次施展表演大法，他自己冒充是姚公子来接崔小姐了。平妹，我是来救你出去的。恋哥、你可来了。就在他们拉扯的过程中，独孤看见了崔小姐身上的画，他一看这画风，不就是上次给他画画那个家伙的画风吗？难道他就是那个？对呀、就是他。另一头，秀一开始调查鹿粪，他找到了一姓拖鹿粪的车，果然城里只有一户姓姚的人家在收鹿粪，他们要赶紧去姚家救人。我这是粪车。对，接的就是你这粪车。此时咱们的女主角若昭正在被姚公子款待，一样的八二年的二锅头，还有一样优雅的神曲。若昭居然从他的音乐中听出来姚公子是个有故事的人。我听出来是谱曲的人没有谱完就离开了。若昭听得出来，姚公子听得出来，他听得出来他的心事。姚公子瞬间就破防了。你不可能听出这些。姚公子说，这首神曲其实是他的初恋女友婷姐所作。两个人原本在洛阳是一对恩爱的小情侣，平时一起种花作曲。但是婷姐已经生病离世了，他就把她埋在了家里的后花园里。没想到花园里居然长出了一朵银色的花骨朵，而且在三个月后的初期，花骨朵盛开成了一朵银色的牡丹。我的婷姐，我的女王，她变成银翼仙子回来了。他认为一定是婷姐干净的身体供养了这朵花，他为了不让这朵花凋零，所以每隔三个月他就要去抓一个处子之身的少女来做花肥。我在他们最干净最美丽的时候让他们用生命去供养仙子，这是另一种形式的永生。原本一个感人的爱情故事硬生生被他搞成那么变态。若昭不想做花肥，他就把他的可怜身世也说了。他说他现在只不过借用韦若昭的身份，希望姚公子可以放他一马。我是在为两个人活着。你真的跟其他的姑娘不一样。那你能不能把两个人的性命都献给仙子？你姐姐会高兴的。哎呦，这下变成买一送一了。情急之下，若昭急中生智，学起了他的师父独孤，来了一场大型的表演。他把自己假扮成婷姐，哄骗姚公子。连弟，看着我的眼睛。婷姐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正当他要掌控全局的时候，他说错了一句话。我的连弟，你去自首吧。婷姐是不会让我自首的。去吧。不过这拖延时间还是很成功的。此时独孤和秀一已经赶到，他们从姚公子手中救下了若昭。快跑，快跑啊！爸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官兵也一起来抓捕姚公子，他非常的害怕，临走的时候用一块黑布把他那朵银白色的花给盖住了。姚公子被抓进了大牢，等待他的将是腰斩极刑。腰斩，腰斩，腰斩，腰斩！眼看胜利就要在眼前，可若昭被救回来以后，神志就有些不正常，他居然还在惦记姚公子，甚至还同情他。其实连弟他也蛮可怜的。连弟，东方不败看多了吗？连弟，你怎么了？独孤就跑去姚家仔细检查一遍，他居然发现了姚公子初恋女友婷姐留下的一个诀别信。
看来这就是婷姐的房间。婷姐这封信写得也太搞笑了吧，我一想到你为此暴跳如雷的样子，我做梦都会笑醒。婷姐说这个姚公子就是个大骗子，所以她先趁机开溜了。其实婷姐根本没有死，只是把姚公子给甩了。可此时姚公子的确是控制了若昭，还要她去把那朵银白色的花给带过来。你能把仙子帮我请到这儿来吗？好，我帮你。品如，你醒醒啊。独孤看见了也故意没有管。就在姚公子要被处斩的时候，他拿出了那盆亮瞎眼的神花，一瞬间现场所有人都被这盆花给控制了。仙子，你看到了吗？他们都摆在了你的脚下。好家伙，原来这盆花就是控制人心的法器啊。可姚公子万万没有想到，这盆花居然无法控制独孤和秀一。你怎么会不怕仙子？你不是人？小虫小弟竟敢班门弄斧。因为人家早就把你的鬼把戏给看穿了。原来独孤之前调查姚公子家的时候，发现他家里面有一瓶超强的迷幻剂，那朵所谓控制人心的神花只不过是用大量的迷幻剂养育出来的花。一朵普通的牡丹刷上些银粉，怎么可能骗尽天下人？而秀一发现鹿粪就是个迷幻药的解药，这朵花姚公子是单独养在一个房间里的，为了打掩护，所以他们家的院子里都是用新鲜的鹿粪种的花朵。那天官兵去抓他，他没有拿出花朵来对付官兵，正是因为他们家院子里都是鹿粪，拿出来也不会起作用的，所以他临走的时候就用黑布把它给盖住了。那不过是你在花上面撒了南洋媚粉。这种迷幻剂用久了以后就会精神失常，之前崔小姐的香囊里也被加了迷幻药，所以他也慢慢的精神失常。还有婷姐的故事也是他瞎编的。还知道你的婷姐根本没有病死，她只不过是一个被你拐骗来的良家少爷。别胡说。通过婷姐的诀别信可以看得出来，婷姐的确是他的初恋。可婷姐说他是一个大骗子，只会花言巧语，没有真本事，他们两个一次都没有亲热过，婷姐就把他给甩了。被甩了以后，姚公子就开始出现妄想症，他以为婷姐死了埋在了家里的后院，他开始心理变态，去寻找身世和婷姐相同的女孩，然后用迷幻药控制他们，让他们穿婷姐的衣服，梳婷姐的发型，接着就去做花肥。你把房间保持着他走时的样子又有什么用呢？你抓不住他了。他妄想出一朵可以控制婷姐的花，然后用婷姐来滋养这朵花。他谋害了那么多无辜的少女，就只是为了向婷姐报复。你一辈子都在骗一个人，那就是你自己。别胡说，这种人真的是太可怕了。李秀一，你还等什么呀？最后秀一当场毁了那朵花，所有人都恢复了神智，姚公子的阴谋被揭穿，只能接受腰斩。开打。若昭也清醒了过来，还是他的独孤师父好啊！我差点让他的诡计得逞。没关系的，你还有师父呢。经过这两个案子，他们师徒俩的感情似乎有些微妙的变化。他们两个将来会怎么样？独孤真实的身世背后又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当初给他塞纸条递线索的人又是谁？哼哼，那就跪求各位小伙伴点个赞，关注一下喽！下期的视频绝对更精彩哦！完结，撒花。